好，北平向新庄这边。疗愈就是。我觉得前面差不多，我们可以回转。黄建伟口中的 baby 就是因为演出电影咒而晋升亿万票房明星之列，绰号爆花的老婆蔡宣燕，这对演员夫妻一起在各自的事业上努力，是彼此的头号粉丝。而聊到老婆的爆红作品，不敢看恐怖片的黄建伟为了力挺，当然得硬着头皮进戏院。我愿意有福，请帮我跟邪恶签约。不要想，不要想，不要想，我是睁大眼睛看的。哇哦，就是这样子拍是不是？哎呦，这里有点问题哦。观众朋友看完电影之后就会传讯息来，他说：“若男，为什么你要骗我？”或者是“若男，坠入我今天晚上睡不着怎么办？”或者你吓到我，是你吓到我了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大他六岁的黄建伟，除了是台湾影视圈的熟面孔外，更是金钟奖入围常客。对表演要求极高的他，过去却常因对演出的执着，在无形中造成身边共事伙伴的压力，就是一种自以为是责任感的焦虑感。我现在尽量希望大家舒服，然后后来发现这样工作起来也很有效。他以前比我懂事啊，就是也不是每个人都会想要从那边别人那边得到建议，因为我现在也慢慢懂事了，能够适时提醒对方修饰个性上的棱棱角角，避免冲突发生。他们是夫妻，也是彼此的良师益友。大家好，我是蔡宣燕。我是黄建伟，我们在 TVBS 当掌声响起，记得收看哦，记得收看哦。